没有，别那样，这样看不到我耶。哦，你喜欢被看到吗？是啊。你干嘛斜眼看？这样好没礼貌哦，好笑。然后太阳光是不是会发射出来？发射，我教你发射。看，从太阳中间往旁边，发射，往旁边，往旁边。往旁边，哎，对，旁边，旁边，好漂亮哦。往旁边，往旁边，往旁边射出来。往旁边射出来，从太阳中间往旁边射出来，射出来。对的。好大太阳公公，对不对？对呀。亮晶晶的，好漂亮的太阳公公。好棒呀！好亮的，发射这个发射出来的耶。那个是它的光。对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有亮晶晶的。对，但是就不会看不到我妈妈。对。但是它的光。对呀。它的光是什么？知道吗？是太阳公公的 fire 吗？对。叮咚。它的光在这里很多光。然后就会亮晶晶的。然后再会亮晶晶，不会暗了。对呀。阿弥陀佛的。好，再等一下，再那个，好不好？阿弥陀佛。对，阿弥陀佛。你看他看你。对。然后保佑你嘛。对。那我们他怎么没有水水了？是被你画光光了吗？对。这是一点点的水。好。再一个。要说什么？一个字。谢谢啦。一个字。谢谢的。来，你看它黄色其实会有不一样黄色。对，阿弥陀佛，因为这个名字。你看它也有，它在它的背后。对。但它不能画。它不能画，它是神明。但是神明在画的时候，它会Yes。把我耶。来光往旁边画。哇，为什么会变带有空空的颜色呀？对不对？它有不一样黄色。不一样黄色。对呀，不一样黄色。是这个颜色。这两个颜色都是太阳公公的黄色，对不对？然后有不一样的黄色。好。可以用说的吗？因为我要自己画。我自己画。好，我看你画。用这个。好，都可以呀。漂亮哦，这是肉肉画的吗？好的。好，那我要帮他画颜色。颜色。对对，我想要帮他画小鸟。要画小鸟吗？好啊，小会鸟。不会好热啊？不会。那还是要画树树啊？小鸟跟我走走就是出来了。什么叫出来？你看小鸟声音就是出来的，吃虫虫的。他说小鸟说虫虫出来了，它要出来吃虫虫了。对呀。小鸟用什么颜色嘞？小鸟要。